俺家钱顺风哪有这本事？哎，谁说的？那你家顺风都说了，就在这地面上没有他办不成的事儿。您就听他吹吧。哎，别说这些没用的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咱们公司正在转型的阶段，就这么劣化了，看见没有？这就是魄力。哎，没有这点魄力能当大老板，没有这点魄力我能挣大钱。哎呦，回家，媳妇儿，我回来喽。来，哎呀，顺风呢？哎呦，牛叔，你来了！牛叔，你好，你什么时候到的？这不刚到啊！真是大老板呐、真是派头啊！怎么样，生意忙吧？哎呦，最近公司正在转型啊！哎呀，需要各种各样的人才呀、是啊，这公司正在招聘呢、那个站着唠嗑多尴尬，坐下聊。来，坐。咱们家大宝忙什么呢？哎呀，我家儿子大宝啊，他没啥事儿，整天在家里待着，没事干。哎呀，我不跟你说过吗？大宝要是没事儿，到我公司来呀。那个光吃水果有点干吧哈，那个我给您倒点水去吧。哎，别，那别忙，我不渴。倒水，用我那好茶啊。不渴。大宝整天瞎忙活什么呀，在村里、他不就鼓的那个快板呢吗？打什么快板啊？打快板能挣多少钱呢？到我公司来啊，我最少一个月给他个3-5千呢。就是。哎呀，怎么了这是？哎，媳妇儿。不是你这是怎么今天怎么老咳嗽啊？这个我止咳糖浆喝多了。哎呦，人家止咳糖浆喝多了。止咳糖浆不是治咳的吗？对呀、是。怎么了这是？咋回事啊？我不知道啊。哎，牛叔，这么着急找我有事吗？真是有事儿啊！你说。哎呀，那对我来说那就是大事儿 啊，对你来说那就是小事儿。嗨。牛叔，咱什么关系啊？啊，有什么事你就跟我说，在这地面上没有我办不了的事儿。那是。哎呦，这叫什么事儿？什么事？说了啊啊，说啊，他不是想求你的事儿吗？这不那哎，赵二大爷，二大爷。哎呦，这还一人呢。那我是。进来光给你打招呼了，我这谁呀、哎呀，你这他呢就是我家儿子大宝啊、新处那个对象嘛、对象长得别提多漂亮了、就是他姐姐，你看他就看他姐姐了。我明白了，大宝他小舅子。对，小舅子。哎呦，这孩子骨骼清奇。哎呦，咋样，这跟个蘑菇似的。挺好。不对呀、一表人才。那我们俩是平辈儿啊，他应该管我叫二姐夫，怎么叫我二大爷呀、哎呀，这不求你办事儿吗？不是，这不是因为你有钱吗？啊，不是，这不因为他们还没成了，你们俩各领各的啊。今后你还是他的领导呢，所以你就是二大爷。再叫一遍，二大爷。哎呦！行。哎呀，这孩子太可爱了。咋样？你过来吧，牛叔。啊。你到底什么事儿？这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？哎呀，这我家儿子大宝，他好不容易找了一个对象嘛，可是人家有个条件。哦，早说呀，这我就明白了。农村结婚呢，彩礼。哎呀，没问题啊，牛叔，我钱顺风什么都没有，就是有钱。不是，你还不信我的实力啊？哎，就我们家这房子，这首付啊，都不用我告诉你，谁付的？这没问题、真是有钱啊！小事，这我知道。但人家女方的家里也有钱，人家那不单不要彩礼啊，还给我家陪送一辆小轿车呢。哦，人家不要彩礼，还送了你们家一辆小轿车。对呀、哎呦，你看看人家。你再看看你们家，听说啊，可是人家只有一个条件。哦，什么条件？就是把这孩子啊，得安排到城里工作，这婚姻成与否，就看你这二大爷的了。没问题呀、没问题，没有我办不了的事儿啊！你怪我干什么 ？No problem 呀、这
怎么了这是？没事，没教我教我。太好了！哎呦，这兄弟，你看这兄弟这，哎，一看就是一表人才。哎呀，肯定有才华，这有什么问题？二美玲，干啥呀？赶紧的，在你们保险公司给孩子安排个工作。这保险公司我开的。对，他说了不算，我媳妇儿没本事。你这么的，二美玲，抓紧时间给大姐夫打个电话，让大姐夫在物业给孩子安排个工作，解决了。你脸大，大的。哎，不，顺风，我这是求你来了，你怎么一直支给别人呢？不，你刚才不说呢吗？你的公司正在招聘呢，是，还准备把大宝安排到你那儿工作。是，大宝你就别考虑了，你只要把他安排到你那儿工作就妥了。我这是，哎呀，该。他说啥？他说应该。哎，丢了个字儿，是不是丢了个鹰？对，丢你个大尾巴鹰。还说话，是不是？那当然是应该了。你说咱两家是谁跟谁呀？对不对？哎，你准备把这孩子安排个啥工作呀？哎呀，这得容我好好想想。哎，哎呀，这安排工作，这不是那么简单的事儿。你不说你手到擒来吗？没问题呀、啊，二美玲啊，别光我想啊，你替我想想啊。我想啥呀？你自己唠热闹的，自己想吧。不是，咱想想啊，咱们公司哪个部门缺人呢？哦，咱们公司啊，咱们公司不缺人，啊、缺的是部门。不是，那老细了想啊，公司这么大，对不对？哎，那个财务部门缺不缺会计？我不就是吗？缺不缺出纳？不也是我吗？缺不缺财务总监？啥意思啊？你雇他管我呀？那谁管得了你呀、啊？风一样的女子。没事，哪有我办不了的事啊？哎，这孩子，小伙子，哎，兄弟，会不会开车？会，哎，这行了。哎，怎么了这是？哎呀，这你还看不出来吗？这他过去也在农村开过拖拉机，可稳当了。这行了，好家伙，开拖拉机，我们家是轿车，他可通，再给我说出烂了，再给我。让他先留下吧，先给我当助理吧，行吗？哎呦，好啊，妥了妥了。哎，助理，住哪里？什么叫住哪里？助理就是跟着我前后左右，帮我忙活。秘书，哎，对了，哎，让你伺候顺丰老板，行不？不行，我。哎呀，不是你这孩子，还不如一。你又说什么叫伺候？咱怎么能让人家伺候咱呢？这不对，表达的不对啊！来，兄弟，不是伺候啊，助理很简单，就是跟着我啊。平常你看，帮着我拿着包，拿着手机，拿着茶杯，啊，进门出门帮我开开门，就这么简单，行不行？哎，这就行了。那行，咱试试啊。那走吧，咱出门。拿东西啊！我一学，哎，手机。哎，这孩子怎么就会拿一样啊？背。哎呀，你都拿上啊！嗯。哎，哪儿去？哎，呀！不是你，哎呦，怎么了？这是？你要杯，我要杯，我说的是水杯，让你把这些东西全拿上啊！不，牛叔，这孩子干不了啊！别着急，东西他都拿不全。别着急，这不拿全了吗？你这是干嘛呀？拿全啊！拿全，你拿全了！哎呦，你叼着他干嘛呀？拿不了，你放兜里不完了吗？行了，开门去吧。这哪去？别着急啊！哎，你回来，干嘛去？开门啊！东西不要了，站着手开不了门啊！哎呦，我没见过这样的。哎，不是，这孩子是不是有点二啊？哎，你咋知道我叫二呢？你真叫二啊？
真二啊，纯纯的。哎呀，这不行，这我安排不了。叔叔，我对不起啊，你别着急，别着急啊。这孩子让他伺候人的，确实有点大材小用了。不是，这我听说呀，他是搞经济管理的。哎呦，让他在你那儿随便给他安排个经理啥的呗。哎呦，随便安排个经理啊？牛叔啊，经理得谈业务，就他这口条，我让他干，他也不干呢。干。你看看他干，他还干，对，他会谈业务吗？他呀，怎么不会呀？哎，这样他不会没关系，那咱们俩谈呢？咱俩谈，咱俩行行，我觉得行啊。人家孩子从农村来的，别让白来一趟，好不好？对，咱试试行吧？哎，咱俩谈，让他旁边看着，一学就会，啊，就谈农村的事。那他要是不会，你可领他走啊？没问题，来来来来，哎，二过来过来过来，你说这是惹事儿吗？这不是。哎，你好好学着点，看我跟这个朱毛老板怎么谈啊！你说你也别闲着，你当我秘书啊！来哦，朱毛老板，二位，请坐，请坐，请坐，哎，请坐，请坐，哎，啊，今天到我们这里来有啥事情啊？哎呀，牛主任啊，啊，是这么回事儿，我们公司啊，准备在你们村里包上他200亩土地啊，盖个厂房，你看多少钱吧？不行，你坐那，你起来。咋的？怎么了？啥地你建厂房啊？你咋不上天呢？怎么了？这是我就租200亩地嘛，不是耕地。现在农村耕地不让占，你建厂房，你建鸡窝都不行。鸡啥玩意儿？你是啊？不建不建呗，这不教你谈生意呢吗？不用你教，反正农村耕地就是不能动，农村耕地就像高压电，谁也不能碰。别碰，我们控制了。别碰。行了。你少说两句，你注意学着点。没有，咱不建鸡窝了，也不建厂房了啊，牛主任。哎，这么的，怎么着？我在你们村，我包上他200亩土地啊，我种小麦。不行。哎呦，怎么了这个？啥节气你种小麦啊？节气？怎么这儿还有节气的事儿啊？就说是啊。我告诉你。地春阳气转，雨水掩河边，惊血乌鸦叫，春分地皮干，清明忙种麦，谷雨种大田。啥时候啊？啥时候种小麦？种小麦，小麦成熟早，下边啥也种不了了，你这不招见地吗？我们这不是教你吗？是啊，照你们这么教，全饿死了。哎呦，哎，这兄弟有点意思啊！不是，我问问你，来来，我问问你，兄弟，哎，这个节气种什么合适？苞米。那行，那行，我就包200亩土地，我再雇200个人，我种苞米。不行！哎呀，行了，牛叔，咱就坐地下吧，咱别坐上去了。哎呀，怎么了又？200亩地，雇200个人，你咋不雇800人呢？行啊，咱就雇8个人。我夸你呢。不是想说啥呀？这孩子怎么了？这孩子呀？你说现在都是机械化种植，我自己就干得了。你自己能干？知道现在地咋种吗？怎么种啊？拖拉机一响，黄金就万两。秋收之后不算完，整地翻地肥下田，精选种子备好耕，来年谷雨更轻松，行距株距深浅度，机械播种最有数，除草要用双翼机，保护幼苗松土地，这些工作做完了，备好船夫收割机，农民丰收笑哈哈，钱庄庄的鼓鼓滴，鼓鼓滴。专家呀，啊，哎，啊，哎呀，这还是做早了。不是，哎，你俩听明白没有？啊，人家刚才逗你俩玩呢。对，人家什么都懂，这就叫天生我材必有用。哎呦，不是，小伙，你说你这么大本事，你来城里干啥呀？我也不想来，我爸妈非让我来。嗯，还有他，我这不是帮你吗？不用你帮。我就想种地。哎呀，牛叔啊，我明白了，
而且我今天做了个决定啊，我们公司正在转型。嗯，我决定啊，在农村，我包上他1000亩地，我来当老板。二啊，你给我当经理怎么样？哎哎，好，不不不不，您等会儿等会儿，我说二啊，你要真的回去种地，那你家大宝和你的姐姐这婚事可怎么办呢？牛大爷，你不知道，他们给我姐介绍800多对象了，谁也没看上他，就我大宝哥看上他了。那天我姐还跟我说呢，弟呀、啊，我嫁出去了。哎呀，肯定能成。要是这样的话，你说我还进城干啥来呀？我压根就没打算进城。哎呦，朋友们，你们听明白了吧？啊，哎，现在啊，好多农民到城里来打工，现在咱们好多城里人也愿意到农村去享福去。农村这一片广袤的土地啊，我决定了，哎，我要投资耕地，哎，我要种粮食，我钱顺风马上转型了，我农民企业家。哎呀，为什么呀？因为我有摇钱树啊，那就是我二兄弟呀、啊，不对，那就是我二大爷呀、啊。有了他，我这钱包鼓鼓地，鼓鼓地。哈哈。哎，我二大爷呢？你二大爷嫌你太磨叽走了。不是，那牛叔呢？